主料：低筋面粉90克，玉米淀粉40克，黄油80克，蛋黄2个。辅料：奶粉15克，蛋黄2个，白糖35克。准备时间10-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黄油先软化，也可以放微波炉内转软，如果时间过了变成了液体，可以放冰箱冷冻30分钟。刚刚冻好为佳，如图所示，加入白糖，用电动捣蛋器打发成白色，加入蛋黄2个，再搅拌好即可。准备低筋面粉90克，玉米淀粉40克，奶粉15克，放在搅拌好的黄油蛋黄糊中，搅拌成团，搓成小圆子，烤箱180度预热，第二层10分钟左右，上色即可。烹饪技巧：非室友话说，低筋面粉可以先少放10克，一边搅拌的时候太干不好操作，如果发现面团太干，也可以再放入一个蛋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